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另外一站，叫做 Desa Dairy Farm，就是好像他们讲这里像纽西兰的那个牛场这样子的。这里风景也是很漂亮哦，人山人海哦。这里也是在神山的，它的后面就是神山了，好多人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哦，那些牛，这些就是那个牛啊，黑白牛，他们叫做。啊，其实你们没有嗅到，现在有一阵，喂，它出来了，是吗？难道挤完牛奶了就是放它出来啊？我另外一只跑进去，真的是哦，另外一只就跑进去，轮流嘞排队走进去噻，好像看到吗？一出来，一进去，这样快出来，这样快挤完了没？还是要称它的重量？嘿，不懂，猜吧。后面很多人啊。哦，这里风景也是很漂亮哦，好漂亮。OK， 我要去跟大队集合一下先。啊，这里是那个小牛，难道？等下我们去这边喂小牛噻。OK， 来，我们去找他们先，看他们在哪里。很多人，很多人。哇，马来人喜欢来这边的，很多马来人呢。哦，milk， 这个是 milk processing plant。看我们成功了，我们在这里下来的，我们该成功了，拍了这幅图，它这个一个招牌这样子 ，Desa Dairy Farm。OK， 我现在找大队先，他们在哪里？这个是亚中华的地方，这个是什么 process？他们应该是在下面吧，应该是。process 牛奶的。我看路啊，这个烂泥巴，我们这些白鞋就要很小心。走着下去，什么树这样漂亮啊？其实整个这个牛场，我们叫做都有一阵味道了，其实嗅不到，瘦美上还是牛瘦美。哇，这里更大味道，这里的味道更大。很多人拍 video 什么都有。Sorry， 好漂亮。哦，他们在下面看到他们没有？很多人呢、在哪里哦？没有看到他们呢，不见了人了。喂小牛下去。不懂他们在哪里，在下面拍照是吧？哦，这里是喂牛了，看一下。我看到它了，很热对不对？有点温度对不对？有点热。喂牛，喂牛对吧？他们在另外一边是吗？这里有什么东西看呢、哦，这里拍照罢了，没有东西看。没有什么东西，就是一个公园，让你上去车那边拍照，真是。哇，黑云乌云啊！我们在里面走去看一下门。比较大啊，这个地方。哦，在喂羊，很大的味道。喂，我儿子哦，没有看到他。好的，这。哇，那个味道真的是，拍一下就走了。我觉得蛮其他的那种。哇，那个味道够力，他们全部在那边。
跟羊拍照。哇，那个味道！哇，吃黏黏哦，有点吃黏黏。哦，用黏黏喂它，原来。哦，他们叫莫妮卡，莫妮卡。Hello， 莫妮卡。哇，他们有名字的啦，这几个名字。4個名嘅，唔知係咪4個名？名字的你們。哇，那个味道，你们嗅不到，那个味道够厉害。我们没有买东西来喂啊。喂啊喂啊！看到没有？他很饿，他很饿，很饿。喂啊喂！好了，就是这样子啦，下面这样子 ，OK， 拜拜。